其实还有很多的消费者说，他们之所以会去买胖达人的面包，都是冲着小 S 去的。有时候可能只是去尝鲜，因为实在是太有名了，看到那么多人大排长龙，也去排排看，排个一次两次。当然也有很多人，也许真的很喜欢吃，吃上瘾了。那无论是吃了多少次，买了多少的金额哦，都是已经付费，已经消费了。现在得知可能不是纯天然的，心理上有的可能受到一些伤害，有的觉得有一种受骗的感觉，有人买了很多去给家人吃，还认为这是孝敬父母啦，或者对自己的孩子哦是特别好，宁愿花多一点的钱去买这些面包。那么现在你看哦，今天这个小 S 出来道歉了，是不是代言人真的需要道歉？我想代言人是需要负责的，而且现在胖达人的面包啊，我想他声誉最好的应该是在士林夜市的那家店，因为他门口就放着一张小 S 的大幅的海报，就是跟真人同高的海报。是，那我想很多路客其实是冲着小 S 的知名度，还有胖达人的知名度进去买面包，那家店几乎每天面包一出炉就是狂扫、秒杀的。对，我想代言人他有一定的品牌效应，在这个事件上他当然必须要道歉。嗯哼，是，不然的话，就像他自己刚才所说的，他自己让这消费者对他信赖的程度会不断的减弱，未来他的代言就没有力道了。没错，对，他也不能够因此而折损了自己的明星光环哦。那当然，所谓的持股的问题，可能后续大家都还会继续的关心呢。